那天你看到的一切都是假的，那并不是我所愿意的。那你爱他？他要是没比你更珍贵，他为什么不喜欢我？我和蓝雨订婚了。我也祝福你们。你是我在这个世界上最好的朋友。我从小到大，我第一次觉得我心在痛啊。希望他能快点回到你身边。出事儿了，出大事儿了。我们已经尽力了。完了！哎，慢点！你觉得这像是个事故吗？这万一上面查下来，怎么包得住？咱们只能往那个崔小青跟那个周兴的身上推了。你知道你刚才签的是什么吗？崔小青，那就是个替罪羊。小青姐姐会不会出事儿啊？你是崔小青吧？输了。我去找你们团长。他什么也不会说，我们什么都不会知道。他不说，我他妈一刀砍他！我怎样才能帮到你？帮我干嘛呀？我是个犯了罪的人。可你是被冤枉的。谁相信？看来咱们只能使用最后一招。吓到！替我报仇！大伙儿都传心仪。自首了。他是为了救我，他是个好人，他是无辜的。结婚，那么对不起你。这不是我要的结果，我该怎么办？我该怎么办啊？那个女孩绝对不能踏进我们欧阳家一步。你们两个我都爱，你为什么非要逼我做选择题呢？我是他女朋友，对不起。喂。大家好，这里是本台记者在机场的现场采访。美国欧阳家族第三代掌舵人欧阳李将突然地，这里是400万人民币，只要你离开我儿子。你以为有钱就了不起吗？你以为有钱就能控制一切吗？中国有句古话叫做门当户对，只要相爱就应该在一起。我的幸福和快乐不是别人能判断的。不要逼我对你的女孩做出不该做出的事情。难道我这辈子再也见不到她了吗？佳佳那孩子为你儿子付出了很多很多，她值得你儿子去爱。我什么都不在乎，我只在乎你。不管你接不接受我，我都要大声地告诉你，我爱你。